如果你爸是本市首富，你哥是当红顶流，你舅舅是名校校董，你竹马是校草，你却被同学嘲笑是乡下来的土包子，你会怎么办？晚饭前，烟火味氤氲，有香有辣。小郑回来了，快去洗手吃饭了。她是豪门文里的全能恶毒女配，对男主死缠烂打，但男主就是不喜欢她，居然穿到了另外一本青春校园文里。奶奶，天气太热了，你以后就别自己炒菜了，我从学校食堂给你带点回来。还是我们小周体贴，不过还是自家做的饭好吃的呀。叶奶奶一直都是孤身一人，从五岁起就开始收养她了。奶奶，您看厨房这些东西，一不小心掉下来了怎么办？您的安全才最重要。叶知州是吗？学校有个互助活动，这是同学们的一点心意，希望叶同学收下。我什么时候说过我需要帮助了？你们能不能别自以为是，高高在上的样子真虚伪。苏瑞作为校花从没被人拒绝过，心里很不爽。叶知州，你还讲不讲道理，我们都是关心你才特意组织了这次活动，你不要就算了，别把话说得这么难听行不行？嘴长在我身上，想怎么说就怎么说，关你什么事？奶奶好，我是小周的同学，特意来给小周送同学们的关怀，但是小周不仅不要东西，还说我们自以为是虚伪。苏校花，你烦不烦人？难不成全世界都要围着你转吗？我明白告诉你，这东西我不要，你出去。叶知州，你这个白莲花，平时在徐泽面前怎么不耍横？我知道了，你就是嫉妒我比你优秀，担心我抢走徐泽。奶奶，你今天洗衣服了吗？叶知州舒了一口气，进了屋，过了会儿，端出一大盆水，毫不犹豫地朝着苏瑞泼了过去。叶知州，你竟然敢用脏水泼我！泼的就是你，你不是说我白莲花吗？不好意思，我黑化了，你趁早滚蛋。你今天必须给我道歉，不道歉我就不走了。道歉没门，洗衣服的水还剩下两盆，你想要吗？请问是叶秀芳女士吗？你们是？我们是叶氏集团董事长派来的接小姐回家。你们找错人了吧？叶同学一直和叶奶奶相依为命，怎么会是叶氏集团的千金？我们董事长说是，他就是任何人的质疑也不能改变董事长的决定。这剧情反转有点快，原主不是一直都是小可怜吗？什么时候多了个富豪爸爸？小姐，请跟我们回家。不行，我走了奶奶就没人照顾了。那就一起回去，董事长说了，叶秀芳女士是他的恩人，让我们不能怠慢。叶奶奶本来不同意离开老房子，毕竟住了几十年，但她离不开叶知州，于是两人一起上了去叶家的车。叶知州对这个富豪爸爸一点也不了解，不过有总比没有强。小姐回来了。小姐，你叫我张妈就好，我在叶家做了快20年的保姆了，听说小姐要回来，老姨特地让我准备了一桌子的菜，这位是？这是我奶奶，麻烦你给她也收拾一间房间出来。好的，小姐。我们叶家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来住的，你是老爷的女儿，当然可以，她不行。别墅二楼的女人居高临下地看着客厅里的两人，目光中带着浓浓的敌意。长得挺好看的，怎么就不说人话呢？她骂谁都行，就是不能骂叶奶奶。我也算是你的长辈了，你这么和我说话，不怕被你爸知道吗？长辈。叶知州看向了张妈，她还真不知道这位是谁。依照来接她的人介绍，叶知州的妈妈早年生他的时候难产死了，他现在所剩的亲人就只有叶怀冰和哥哥叶倩。这位是老爷的女伴淑一女士。什么女伴？我是怀冰的女友。一把年纪了还女友，还长辈脸不红吗？奶奶，快坐下吃饭，刚才都没吃好。小姐你快放下，这种事怎么能让你来呢？被晾在一边的淑英不甘了，高跟鞋踩在地上响得很清脆。叶知州，你才刚被认回来就这么嚣张，我和你父亲在一起十几年了，还不算你的长辈吗？吃饭别说话，影响我食欲。哎，奶奶吃着呢，你也多吃点。小周，爸爸回来了。叶怀冰一进客厅，视线就锁定在了叶知州的身上，原因无他，叶知州和他已故的妻子太像了，是他一辈子的遗憾。你真的是我爸爸吗？都怪爸爸没照顾好你，让你离开爸爸这么多年，以后爸爸再也不会让你走丢了。怀冰，你快让小周吃东西吧，他肯定饿坏了，刚才一进门就直奔餐桌。小周，你快坐下吃饭，咱们有话慢慢说。叶知州点了点头，他爸一回来，淑英就像变了个人一样，温婉贤淑。爸，我不喜欢吃饭的时候有陌生人在。淑英，我女儿第一天回来，你能不能先回去你那里，我让司机送你。
不用了，我开车来的，我先走了，不打扰你们父女团聚了。小周多吃点，你哥还在工作，等他回来我第一时间让他来见你。叶怀冰对叶之舟说话的语气十分轻柔，生怕吓到宝贝女儿。没事的爸，哥工作忙我能理解，明天我想回学校办个转学手续。现在的家离市区可太远了，他总不能还每天大老远跑去市区中学上学吧，那样太不美好，懒觉都没得睡。是该给你转学了，你还有三个月高考，干脆这几个月你都不要去上学了，爸爸给你请私人家教，你一定比不别的孩子考得差。见了叶之舟之后，或许是血缘的联系，叶之舟反而对他表现得很亲切，更让他觉得学习成绩有什么重要的，女儿开心最重要。爸，私人家教就不用了，会打乱我的学习计划，还有我想让奶奶一直陪着我。安顿好一切之后，叶之舟陪着亲爹看了会儿电视，说是看电视，其实就是叶怀冰想了解女儿这些年过得怎么样。叶之舟不是原主，对于那些都是轻描淡写，他越是这样，叶怀冰就越愧疚，总觉得是他不好意思开口，心里默默地给自己下了命令，一定要对女儿好。一日，叶怀冰要忙工作的事，就派他的助理小陈陪着叶之舟办理转学转户籍的事。小周，咱们为什么要绕路啊？不想见某个人。叶之舟去班级里拿自己的书，却被人给拦在了门口。报告老师，叶之舟迟到了。拦他的人是苏瑞的同桌许巍，对苏瑞忠贞不二。老师，我已经办好转学手续了，是来搬走我东西的。就算你要转学了，你现在还是学校的学生，怎么能迟到？班主任皱眉，敲了敲讲台的桌面。他和校长通气过，知道叶之舟的身份不凡，所以不会为难叶之舟。你给我坐下好好听课，叶同学，你整理你的东西吧。出校门的时候被人拦住了。小周，怎么你要走也不跟我说一声？徐泽，他现在可是叶氏董事长的女儿，怎么还会把我们这些同学放在心上？转个学而已，又不是以后不见了。小周，原来你是叶总的女儿，怪不得你看不上我，一定是我不够好，我会努力配得上你的。他凭什么这么对阿泽啊？阿泽那么优秀，他哪里配得上，转到哪里呢？还什么叶董事长的女儿，怎么可能吗？你看他平时都穿的那么穷酸，怕不是编的吧？他确实是我们叶总的女儿，各位如果有异议，可以打我们公司座机进行询问。至于这位同学，我们小姐转去哪个学校是她的隐私，无可奉告。被安排的明明白白之后，叶之舟躺在家里的大床上等着父亲，忽然听到外面一阵响动，他刚打开房门想看看是谁，就被一个大大的怀抱差点扑倒。周周，叶之舟挣扎着从男人的怀抱里出来，这个穿得像花孔雀一样的男人应该就是他的亲哥叶谦。哥。哎，哥，我看过你演的戏。什么戏？就那个抓住彩虹的女人。周周，哥给你请了个家教。啊，哥，有话好好说，别请家教。为什么不请家教？你现在的学习成绩恐怕只能考个普通的大学吧。咱们家虽然有钱，但是也不能不重视学历啊。我有我自己的计划。叶之舟本着既然咸鱼就要咸鱼到底，来到这个世界就两个字，开心。你的计划和请家教并不冲突，就这么定了。哥还有通告要赶，就先走了，家教过两天就到。难道这就是所谓的被动努力？叶家说话最管用的，那肯定是他爸叶怀冰了。爸，哥今天回来了。我知道，他回来之前跟我说了。哥和电视剧里一样帅，就是有一点不好，爱给我请家教。哎，你哥这是想弥补你啊。我知道哥心疼我，就是我这人挺不爱和陌生人说话的，我就想考个普通的大学，过和普通人一样的生活。爸觉得你哥这个做法不错，以前你的日子苦，现在不一样了，你要多接触接触人。看来这个坎是过不去了，他美好的学生生涯也到此结束了。得知自己即将拥有三名家教，叶之舟看剧的动力瞬间没了，在床上翻滚了一阵子，迅速入睡。书房内，你是说那个叫徐泽的缠着小周，但小周不喜欢他？对，从小姐的态度来看，她对这个徐泽不仅没感觉，还到了很讨厌的程度。我知道了，你早点休息吧。早上六点半，他哥叶谦正在剧组休息室里接受补妆，抽空给妹妹打个电话。周周，今天是你上学的日子，快起床洗漱了。知道了。我们家周周就是听话，好好上课，注意劳逸结合啊。哥先挂了，这边要拍戏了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的班级迎来了一位转校生，他的名字叫叶之舟。叶之舟，这是老师给你的习题册，老师说你刚转来，怕你跟不上。我是班长徐慧敏，你有什么事尽管找我。谢谢你。那个，你要不要换个位置？没事，这个位置挺好的，视野开阔。
不好意思打扰到你睡觉了。没事。我叫叶之舟，是你的新同桌。秦轩。午饭时间。阿姨，先给我剩。同学，我排在前面的。干嘛？你插队了，后面去。你这个乡巴佬，凭什么这么跟我说话？能进这所高中的，家里都有一定的权势。因为叶之舟是半途转学过来的，大家默认他家肯定是暴发户。暴发户在这种学校是属于最底层的存在，再加上叶之舟穿着普通，女生说话的时候自然就嚣张了很多。合着在这表演校园欺凌呢？让开，我就不让。叶之舟抬起了手臂，还没来得及动手，他爸打电话过来了。小周，你在学校过得怎么样？我特意问了小陈，现在是你们午饭时间，不会打扰你上课。爸，我挺好的。静姐，她可是叶怀斌的女儿，咱们这样整她不好吧？你什么时候听说叶怀斌有女儿了？我跟你说，叶之舟就算是叶怀斌的女儿，肯定也是私生女。一个私生女是不可能把事情搞大的，都按我说的做。你不是喜欢我的那个包吗？事情做好了就给你。教室里一片安静，别的同学大都睡着了。叶之舟，老师喊你去办公室。直到被三个人拦住，他才明白自己被人给耍了。中午是你欺负李念的，对吧？给他道歉。不可能。陈静怒了，伸手就要去打叶之舟。叶之舟单手握住他的手臂，毫不犹豫地拧了一下，只听咔嚓一声，陈静的胳膊似乎是脱臼了。好痛啊。叶之舟，你怎么能把同学的胳膊拉脱臼呢？你究竟知不知这样有多严重啊？没多严重，一个月就恢复的差不多了。什么叫没多严重？我女儿伤的可是右手，还有三个月就要高考了，她白白少了一个月的复习时间。陈静妈妈很激动，她年逾四十就生了这么一个女儿，还指望女儿考上重点大学以后能帮衬着点家里的事业呢。陈静妈妈，您先别激动，让我好好劝劝叶之舟。孩子们年纪都还小，做事不知道轻重是正常的，只要好好疏导，就一定没有问题的。陈静先要动手打我，我才还手的。陈静平时那么乖巧，怎么可能打你？一定是你和我们陈静起了冲突才打人的。王老师，你听听，这孩子根本没有一点悔过之心，就想着给我们陈静推卸责任。叶同学，你就不能少说两句吗？老师已经尽力在帮你们调节了，你就不要再添乱了。不能让亲爸和亲哥觉得他第一天上学就惹事，还是乖一点吧。我们陈家的事业发展不错，以后陈静是要继承家里的事业的，要是因为这个落下了病根，你能承担得起吗？好大的口气，想得美。叶同学，你再这样我要叫家长了。这么点小事就叫家长，陈静就只会靠家长吗？那他以后靠什么管理公司？叶之舟说话的思路很清晰，陈静妈妈被他的话惊呆了。这些关你什么事？你今天必须给我们陈静道歉。道歉不可能，真要追究起来应该是陈静给我道歉。王老师，麻烦你帮我叫家长，我要和叶之舟的家长亲自谈谈。看叶之舟这身行头，想必他的父母是比不上陈家的，只要稍微给他父母施压，他想不道歉都难。陈静妈妈，这真就是一件小事，陈静现在也没事了，要不就算了。不行，今天我一定要见到叶之舟的家长。请问是叶之舟的家长吗？你女儿在学校惹事了，麻烦你快点来一下。接电话的人并不是叶怀斌本人，他平时工作很忙，接电话都是小陈助理帮忙接的。你觉得小周是会惹事的人吗？小姐很乖巧的，不可能惹事。叶总，我觉得可能是有人找小姐的麻烦。阿姨，你好烦啊。你个小屁孩，看上去文文静静的，实际上就是个小瘪三，根本不懂礼貌，没家教。陈静妈妈，你还是注意点你的措辞，这样对孩子说话不好。有什么不好的？他就是没家教，还嘴硬，有娘生没娘养。只听砰的一声，办公室虚掩着的门被人从外面狠狠地踹开了。你把你刚才说的话再说一遍。陈静妈妈又惊又吓，一看是叶怀斌本人，站都站不住了。叶之舟竟然是叶怀斌的女儿。叶总，你不会是叶之舟的父亲吧？我来看看我叶怀斌的女儿究竟惹了什么事，你仔细说说。都是误会，误会，我也是才知道她是您的女儿。陈静妈妈的脸变得很快，刚才还指着叶之舟的鼻子骂。误会，刚才你在电话里可不是这么说的，我还听到你骂小周有娘生没娘养，陈氏的排场好大，我叶怀斌的女儿在你们眼里也不算什么。陈静妈妈已经顾不上为陈静讨回公道了，一个劲儿地向叶怀斌道歉。小周同学，刚才是阿姨太激动了，说了很多不该说的话，你能不能看在你和陈静是同学的份上原谅阿姨啊？不好。作为反派第一准则，不让他好过的人也别想好过。叶怀斌见女儿说不，可见是受了天大的委屈。小周这么乖的孩子是不可能欺负别人的，一定是你女儿先找我女儿的麻烦，既然这样，就让你女儿亲自给小周道个歉吧。陈静妈妈的脸色很难看，确实是陈静先找叶之舟的麻烦，但动手打人的是叶之舟。
这陈静他手脱臼了，人还在医院呢。小周，阿姨代替陈静给你道歉，你看行不行？切，手脱臼了又不是瘫痪了，不愿意道歉不勉强。小周说的对，不想道歉就算了。陈氏最近有个项目我还没签字，回去再考虑考虑吧。陈静妈妈脸都绿了，叶氏集团在商界的地位她老公平时没少提醒她，这么多年大家都只知道叶怀冰有个儿子，压根不知道还有个女儿。静静，快给叶之周同学道歉。叶之周，对不起。爸，我们走吧，该上课去了。这就算完事了。小周原谅你们了，这要是我一定不会轻易放过你们。妈，难不成你还想让我给他叶之周跪下吗？你给我闭嘴，你爸的生意差点就给你毁了，要不是看在你手受伤的份上，早让你过来了。苏瑞，你是不是在玩我？叶之周可是叶怀斌的女儿，她转学之前你会不知道。今天我差点被我妈骂死，我陈静平生第一次给人道歉。静静，我真的不知道她是叶怀冰的女儿，她在班上一直都很低调，我们班上的人都不知道，我要是知道还会和你说这些吗？叶之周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刚才她被老师喊去了办公室，班里的人几乎都看见了，打眼一看，秦轩竟然挺直了腰背在做题，稀奇，不由瞄了一眼，秦轩的试卷上一片飘红，这应该是最近的一次模考。学渣成这样还能进这所高中，看来秦轩的家庭也不一般。校门口，家里的司机早就已经等着了。李叔，你怎么来了？是谦哥哥来看我了吗？舒琼小姐好，我是来接我们小姐放学回家的。舒琼，和舒英一个姓氏，难不成她和舒英有什么关系？是叶叔叔刚接回来的女儿吗？她在车里呀，介意带我一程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有点社恐，舒小姐打车吧。很干脆的叶之周随意找了个借口拒绝了舒琼的请求，没别的原因，和浓香绿茶坐同一辆车，那不是给自己找堵吗？舒琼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小姐不喜欢人多。妈，那个叶之周也太嚣张了吧，果然这么多年在外面惹了一身的坏脾气，我本来想替你教训教训他的。小琼别生气了，上回我也被他气得不轻，今晚你叶叔叔邀请咱们去他家里吃顿饭，到时候再说。周周，家教马上就到，你把不会的试卷都准备好哦。是叶谦的信息，楼下似乎有动静，叶之周下楼，舒英母女俩和叶怀冰一起走了进来，手里还提着礼物盒。小周，上次你突然回来，阿姨都没给你准备什么礼物，这是阿姨给你的礼物。谢谢。他还以为是家教来了呢，搞半天是俩绿茶，扫兴，去叫叶奶奶出来吃饭。奶奶叶家住了几天了，一开始她很不习惯叶家富裕的生活，总觉得不自在，还说要回老房子，都是叶之周给劝回来的。奶奶，你小心点。怀冰，小周对他奶奶可真好，不愧是被老人家养大的。张妈，今天是煮了绿茶吗？味道这么浓，挺急的。没有啊，小姐，您想喝绿茶吗？家里倒是有舒女士之前送的顶级龙井。去煮一壶吧，小周学习累了，用绿茶解解乏也是应该的。门铃忽然响了，刚好缓解了他的尴尬。小姐，少爷给您请的家教来了。谁能告诉他，他哥给他请的家教，怎么是他？秦轩来了，快坐下一起吃饭。叶叔叔，您居然能把秦轩请来给小周做家教，您这么宠小周，我太羡慕小周了。不是我请的，阿谦请的，他对小周很关心。舒琼不由捏了捏拳头，视线落在叶之周身上，嫉妒的心情不言而喻。叶之周回来了，他不仅再也不能炫耀，还被夺走了所有的关注。新的一节课，班主任忽然宣布有新同学要来。大家好，我是舒琼，以前在三班，但是我特别喜欢咱们八班的学习氛围，特意申请调班了。大家都以为她是叶怀冰的妓女，对她另眼相看，再加上叶谦的名气，只有她是最接近叶谦的，平时那些少女没少巴结她。她来了我们班，那我们岂不是有机会见到叶谦本人了？舒琼，第三排那里还有一个空位，你坐那里吧。老师，我视力很好的，愿意坐在最后一排，把好的位置让给需要的同学去坐。那好，你坐最后一排吧。舒琼从包里掏出一袋小零食放在叶之周的桌上。谢谢你，最近减肥不吃零食。叶之周也太狂了吧，女神轻易不给人东西的。要我说，我要是叶怀冰肯定更喜欢舒琼女神啊。叶之周这个样子哪里像富家千金了，根本就是个小市民。那还用说，你浑身上下根本就不像个富家千金。你说我不配，那没脑子的人能配得上冯家？我可是冯家唯一的继承人，和你不一样，你连你哥哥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。谁说我妹比不上我？
叶谦的身影出现在了教室门口，女生们已经炸锅了。是叶谦，是活的叶谦。叶谦，我爱你，你能不能给我签个名？我妹怎么样，还轮不到一个外人来评头论足。冯勋，看在你家老爷子的面上，今天的事我就不和你计较了，再有下次我就提着你的学习档案去冯家喝茶。我错了，我给叶之周道歉还不行吗？周周，几天没见哥了，有没有想哥啊？今天早上不是才视频过吗？哪里来的几天？他可是每天享受影帝叶谦的无偿叫醒服务，估计万千少女知道后会嫉妒死他吧。视频里那能算见过吗？你不知道哥这几天在剧组有多想你，想你想得吃不下饭。而舒琼早就已经化作了背景板，在一片人群中不再是焦点。秦玄居然是你同桌啊，早知道我就不让他给你做家教了，还得多管他一顿饭。后悔了任何时候都可以取消？取消是不可能了，你答应我的你得做到，否则限量版的模型别想拿走。哥，其实我不用补课的，平时可以请教秦轩，要不就算了。不行，哥不能让你和冯勋一样成绩差。谦哥哥，你怎么突然来学校了？来看周周。舒琼，我希望你不要影响周周的学习，周周他特别乖，只剩三个月的时间了，我想让周周取得好成绩，不能和冯勋一样丢人。谦哥哥，我不是要影响叶之周学习，我可从来没针对过叶之周啊，其实我是想和他搞好关系的，毕竟我们也算是半个姐妹了。谁和你是半个姐妹？我就一个哥哥。周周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？我妈妈和你爸爸在一起好多年了，我并没有要占你便宜，就是想和你做好朋友而已。舒琼，周周说的没错，你确实和我们没有血缘关系，用不着这样。谦哥哥说的是我想的太多了，对不起，以后我会注意的。周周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想要融入你们，既然你们不喜欢我，那我也就不勉强了，以后我们就当作不认识吧。好啊，那你搬回三班去吧，八班不适合你。你就这么讨厌我，我来八班只是想好好学习。学习就别喷香水了。舒琼本来想立学霸人设也崩了，他没脸待下去，冲出人群离开了教室。哥，你是不是该回去了？外面的女生马上就要把你围起来了。那我先走了，周周要加油学习哦。等他一走，教室立刻恢复了安静，因为那些女生一个个都追出去了。叶之周，你没事吧？舒琼一直就是那样，别和她一般见识。没事，学习最重要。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是一个推送，他不禁感叹，不愧是大数据时代。周周，哥带你上热搜了，开不开心？开心，个头。晚上到家，叶之周先注意到叶秀芳人不在。奶奶呢？下午老人家说有事要出去一趟，我不放心要陪着，她不同意，我就只好让她出去了，不过让咱们家的司机跟着呢。我打电话问问。谁呀？我找叶秀芳，你是谁？我是叶秀芳的外甥，她现在不在，你找她有事的话明天再打。叶之周没办法放心了，奶奶平时做什么都会和她说，不可能这样无声无息的就离开。半个小时后，叶家的车停在了老小区门口，叶志周匆忙从车上下来，几乎是小跑着奔向了家里。我说是谁回来了呢？原来是小周，听说你现在可是叶氏集团的千金了，我一照顾了你这么多年，你是不是该给他点钱花花？这个人是奶奶的坑货外甥，很少来看奶奶，记忆中也就两次，估计是听说被认了回去，起了贪念。你想要钱？小姑娘挺上道的，也不枉老太太养了你这么多年，你真要给钱的话，我也不问你多要，100万。杨虎压根不是什么正经人，以前上学的时候不好好努力，后来毕业就顺其自然成了小混混。100万张口就来，你脑子里全是水吗？我可是你的长辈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奶奶还在屋里呢，你要是不给钱，今天就别想接她走。他话刚说完，叶之周一脚踹在他的身下打出，巨大的痛苦袭来。梁湖吃痛的同时顾不上拦叶之周，叶之周闯进了家里。小周，奶奶对不起你，你快走吧，你现在已经有了新家，奶奶不想连累你。奶奶，你没有对不起我，你跟我回去，梁湖这种人渣我会收拾。叶之周把奶奶拉了起来，两人朝着外面走去。梁湖翻身起来想追上去，叶家的司机都不是等闲之辈，司机没两下就将梁湖给制服了。小姐，这个人怎么处置？送叔叔局。那个小周，是叔叔错了，能不能不送？道歉没用，那里更适合你。大姨，你帮我求求行吧，我可是你外甥，要是我妈知道我进局子了，她肯定要晕过去的。奶奶，他这种人有第一次就会有第二次，你不能太过纵容他了。奶奶放下求情的念头，回到家的时候已经快八点了。小周，你没事吧？爸爸真的很担心你。叶之周心里一暖，有家人关心的感觉真好。小周，经过这件事，爸爸决定每个月给你50万的零花钱，不能让你被人看不起。在他爸眼里，钱就是个数字嘛，他确实爱钱，但更喜欢自己赚的钱，
而不是靠家里人。爸，我还只是个高中生，要那么多钱没用。叶怀斌看着女儿，只觉得女儿很懂事，心里的亏欠更多了。那这样，爸爸每个月固定给你打钱，钱放在卡里，你什么时候需要就用。秦家将，你说这些人都是来干嘛的？找你的。怎么可能？我又不是明星。周周，我们爱你。下楼倒水，发现家里来客人了，年纪看上去40多岁，样貌和叶之舟有几分的相似。你就是我哥接回来的女儿。你就是我爸最讨厌的那个妹妹。叶之舟心想，母亲受的委屈，女儿来欺负回去，没什么不对。哼，一点也没有大家闺秀的样子，也不知道哥哥为什么要接你回来，你和你妈一样没有富贵命，趁早哪来的回哪去。张妈，你闻到没有，家里有股臭味。确实有股子臭味，也不知道是从哪里传来的。沙发上最浓了，等人走了，跟爸爸说换一个沙发吧，这个沙发我以后不会坐了。叶怀林和淑英的傲慢不同，他更泼辣不讲理，总是妄图住进叶家，当初为了和叶家断关系给了不少钱，已经仁至义尽了。叶之舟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居然拐着弯骂我。你们董家的人从来都这么心高气傲，以为长得好看就为所欲为，早晚你得求我原谅你。长得好看就是可以为所欲为，我觉得叶小姐可以去整个容。看着你这张脸，我实在是不想说话。董新奇自己没什么本事，倒是生出你这么个伶牙俐齿的女儿，你等着，我治不了你，自然有人能治得了你。我哥和以前一样，可真舍得给你们花钱。哼，你们母女简直就是要吸光我们叶家的血。你和我爸到底谁是捡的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爸双商过高，而你的智商更像是某种白白胖胖的生物。你敢骂我是猪？哼。犹豫再三，叶怀林不服气地哼了一声，转身离开叶家。他还以为叶怀林多厉害，也就这么点战斗力。小周，我听张妈说你姑姑去家里了，她是不是说了很多不好听的话？爸已经和她说了，以后再也不许去家里。你放心，爸爸之前没能保护好你和你妈妈，这次一定不会再让你受到伤害了。没人能欺负得了我，我爸可是首富呢。小周说的对，爸爸继续开会去了，会尽快回来的。从叶家豪宅出来的叶怀林带着一肚子气回到了家里。他人到中年，因为长相和脾气暴躁，至今还没嫁出去，和母亲住在一起。妈，我今天去见了哥接回来的侄女，她简直太不像话了，咱们叶家怎么能有这种孙女？不像话，她还不如她那个妈。董新奇真没用，生了这么个赔钱货。叶母虽然现在有钱了，但骨子里还是老一派的思想，认为只有男孩才对家里有用，所以不喜欢叶之舟。可是我听淑音说啊，大哥可宠她这个女儿了，她一定是被大哥宠成这个样子的。大哥给她买的衣服都是几百万的，不能再让她这么惯下去，她以后是要嫁人的，为什么要给她花那么多钱？淑音还跟你说什么了？她和淑琼去我哥家里做客，我哥那女儿不给人家好脸色看，你说她以前过的是什么日子？没我哥她能过这么好吗？叶怀林想到淑音说的，越说越气。得去趟你哥家。你就是叶谦的妹妹叶之舟，我叫陈雪，我好羡慕你，连秦轩都不拒绝你。你别误会，我和他是同桌，看他出汗才给的水，咱们目的不一样。陈雪一脸涨红的看着叶之舟离去的背影，心里自卑的地方像是被摊开了，在阳光下暴晒。陈雪看是陈静他们来了，当下就想逃开。你难道就不想和陆晴在一起吗？只要你听我的，我保证让你和陆晴约会。静姐，你真能让我和他约会吗？当然，我在学校的地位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不过你得按照我说的做，不然别想。静姐，我不敢，我胆子小。陆晴可是我堂弟，你要是不答应，以后我就让他再也不搭理你。体育课下课后，叶之舟独自一人往教室走。叶之舟，你能帮我个忙吗？什么事？老师让我搬资料，我搬不动，能帮我一起搬吗？叶之舟没在意，跟着他走进了教室。刚一进去，一个黑色的塑料袋就朝他的头套了过去，他人被塑料袋蒙住了眼。紧接着有人想从后面绑着他的双臂，他反手就是一脚踹了过去，很精准的踹在了那人的腿上。你这次是想当着学校所有人的面给我道歉？叶之舟，你别嘴硬了，我们可是三个人，你能打得过我们三个？可以试试。静姐，要不就算了吧，咱们又不是没有别的机会了。来不及了。叶之舟为了沉静回答，挥舞着拳头，没两下就把三个人给撂在地上。三个人感觉浑身都要散架了一样，偏偏身上还没有明显的伤口。活动活动筋骨，觉得舒服很多了。下次再有这样的机会，希望各位还来找我。进了家门，叶之舟就觉得气氛不太对劲，往里一看，客厅来人了，来的是叶怀林和一个老太太，他立刻就猜到是谁了。张妈，爸爸还没回来吗？我已经告诉老爷了，他说他尽快赶回来，让小姐你别和他们说话。是谁让你进我们叶家的门的？你看看你浑身上下哪里配了？他怎么不配？我在教训我孙女，你一个外人插什么嘴？那是老爷给小姐请的家教。你去把他们给我叫下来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老夫人，
我厨房里还有菜在烧呢。再说小姐她想先补习，还剩三个月就高考了，不能耽误小姐学习。你大哥平时就知道忙工作，你看看连个保姆都敢对我不敬了，这要我是主家一定开了他。妈您说的是，光看叶之舟就知道哥不怎么会管人。不行，等他回来了，这事我一定要好好跟他说说。叶谦收到了秦轩的信息，叶谦急忙就赶了回来。奶奶姑姑，当初你们不是答应了爸不再来我们家了吗？小谦，奶奶都多久没见你了，你怎么一回来也不好好和奶奶打声招呼，张口就要赶我们走呢？你们如果不走，我会请律师来，当初的合约还在家里，要我拿出来给你们看吗？你怎么能和你那妹妹学坏呢？小谦你是好孩子，她算什么？她根本不配做你妹妹，要我说她还不如舒琼，你怎么能为了她撵奶奶走呢？请你们离开我家。都怪你这个丧门星，当初要不是为了生你，你妈也不会死，我和我儿子也不会闹得这么僵。我再怎么丧门心，也不如某些人脸皮厚，拿了钱还不照做，跑这儿来表立场，有人搭理你吗？你们兄妹俩就是这么对长辈的，你们等着。周周，都怪哥哥，哥要是早点来，你就不用受委屈了。哥，我没事了，你看我刚才像是受委屈的样子吗？你刚才那个样子就很好，以后谁欺负你，你都要这样，不能让他们觉得你好欺负。我妈今天回国，晚上到家，家里什么东西都没，你会做饭吗？当然会啊，那我去买吧。大概六点多的时候，门铃响了，秦家的管家去开了门，叶之舟忙起身整理了下自己的衣服，这可是第一次见大佬的妈妈。你就是我儿媳妇吧，真漂亮。阿姨，我不是你儿子的女朋友，我只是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未来婆婆霍青言。